说完这个决策树之后啊，咱们要把决策树进行一个扩展了，就是说，现在构造一棵树，咱们现在明白了，构造，比如说你构造第一棵树，我能构造出来了，那我再让你重新构造一遍，你是不是还能构造出来一棵树啊？我再让你构造一棵树，你也能构造出来吧？我能构造出来很多棵树，那我构造出来这么多棵树，能不能进行一个组合的操作呢？这回啊，咱们就要由这个决策树算法再往上进行一个升级了，升级到什么？升级到随机森林了。随机森林啊，其实听这个名字感觉挺高端，是吧？但是理解起来啊，还是很简单的。我会给大家比较通俗的进行一个讲解。随机森林其实呢，它里边包含了一些知识点，先给大家来说一下这些知识点表达一层什么样的含义。第一个要说的就是这样一种采样的方式。首先啊，咱们来说这个Bootstrap 采样方式。这个采样啊，其实听起来挺高端啊，但是它做了一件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件事儿，它做了一个有放回的采样。那么先给大家解释一下，什么叫做有放回？比如说，在原来的一个集合当中，有这样一个一，有这样二，有这样三啊，有四个东西。第一次我取了一，第二次取了二，第三次取了四，第四次我可能又取到一，第五次可能又取到二了啊。每一次取的值啊，都是在这里边进行选，选完一之后呢，还能再选一，这啊就叫做一个有放回的采样。那么随机森林里边，我们注意一点，首先来说这个这个森林大家比较好理解，森林嘛，无非就是说你构造完了一棵树，你再构造一棵树，再构造一棵树，那是不是说我现在有个1号树，有个2号树，有个3号树啊？1号树，我拿一批测试数据来了之后，我能得到一个结果，比如说1号测试数据数，我最后能分到一个叶子节点，说一下当前的一个测试的一个结果，它是属于1这个类别的。然后呢，2号树还是可以把这个太子数据输进来，它可能也得到一个1的类别。然后呢，3这个数啊输进来之后，可能得到一个0这个类别吧。那最终到底这个太子数据属于哪个类别呢？我们就可以取这样一个众数吧，1比较多，所以说我求这样一个1吧，这是对于一个分类任务来说。那对于回归任务来说呢，回归任务来说，我取这样一个平均值是不是也可以的？也就是说呢，随机森林相当于什么？随机森林相当于我构造出来了多棵决策树，首先是一片决策树，然后呢，我用这一片决策树啊，共同去做这样一个决策的操作，每一个决策树都能执行单独执行自己的一个操作，最后呢，一个最终结果是由所有的个数统一在一起得出来的。森林很好理解，那随机是啥意思啊？咱们先来给大家来讲一下这个随机。其实啊，在随机森林里边，它比较重点的就是这样一个随机的操作。我个人啊是把这个随机操作分成了2部分，也就是说，我认为这个随机森林啊，它是有一个双重随机性的。第一重随机性呢，叫做一个数据的选择随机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假设说啊，咱们现在有10个样本吧，1、2、3啊，一直到10，这样10个样本。然后啊，我要拿这个10个样本来去构造我第一棵决策树，我写个1。在构造第一棵决策树的时候啊，我们首先是在这10个样本当中进行一个有放回的采样，然后呢，不光要有放回采样，我还要进行一个随机，以及我们现在取的个数也会发生变化。现在是10个样本吧？那你说我们正常是不是说我建立第一棵决策树的时候，我就用这10个样本建立不就好了吗？但是随机森林它不这么玩，它可能啊指定一个随机的比例，比方说指定了一个0.6，那指定了一个0.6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我在用我第一棵决策树进行一个建立的时候，我不用10个样本。那么咱们来想一想，为什么说现在有10个样本，你10个样本不用呢？还是刚才那个例子啊，这个例子很明显吧？这个叉叉它是一个异常点，那么在咱们的数据当中，这些异常点是很常见的吧？如果说每次我都拿这10个样本，那是不是每一次我都要把这个异常点考虑进去了？一旦考虑这些错误点啊、异常点，会使得我最终的一个结果肯定效果就不好了吧？所以说啊，我要使得我某些数选不到这些异常点，怎么使得某些数选不到这些异常点呢？我在建立每一棵树的时候啊，都是在原始的一个训练集当中进行一个随机的选择。
比如说在这个随机集当中啊，有10个样本，我先按一个60%进行选择，选择其中的60%，是不是说有可能我就没选到这个异常样本啊？选的样本可能比较好，那么也有可能选到这个样本，但是呢，我通过这样一个随机选了之后啊，是不是有的数它就选不到这些样式本了，会使得有些数的效果会更好一些吧？咱们来看。怎么选啊？比如说，它还是要有范围采样，选几个？选6个样本吧。第一次选1，第二次选3，第4次选4，然后第5次可能还选1，然后可能选10，然后可能选9。就是说，咱们还是要进行一个有范围的采样，但是呢，我们不把所有的数据都选进来，因为啊，就像我刚才给大家画的那个样子似的，我建立第一棵树的时候，我可能随机的选60%。那么建立第二棵树呢，还是这样60%吧，2。可能随便写了288，可能选8比较多，然后再选个1，再选个3，这也是选择60%吧。对于3，然后可能一直有，我可能建造10棵决策树啊。对于这个1、2、3、10，我每一棵决策树都是在其中选那么60%的数据，也就是说，随机森林第一重随机性就体现在咱们数据的选择上。我在构造每一棵决策树的时候，并不是说我要把所有的数据都放进来，而是说呢，每一次我都要随机的选择一个比例的，而且是按有放回进行这样一个采样的。这个就是咱们随机森林的第一重随机性。那咱们还有第二重随机性吧？再给大家来解释一下这个第二重随机性，它是表达一层什么样的含义？哎呀，我现在把这个这个。然后呢，咱们第二重随机性就是关于特征的了。咱们刚才啊说了一个随机是关于样本的吧？既然你样本能进行一个随机的选择，样本当中可能会出现一些异常，出现一些问题。那咱们在不光样本能出现问题，咱们在一个真实的数据集当中啊，是不是说我输进来的还有很多特征啊？比如说咱们刚才说的那个天气的，有那个 Outlook 啊、Temperature 啊，还有 Hibernate Wind 啊，有4个特征吧？咱们是不是说对于这4个特征，现在我并不知道哪个特征表达效果好，哪个特征表达效果不好啊？没准就有那么一个特征会使得我最终的一个结果值效果不好吧？所以说，在随机森林当中呢，我们对于特征的选择也要进行一个随机。比如说，现在呢，我有8个特征吧。8个特征，一个 F1，然后一直到这样一个 F8吧。我还是在构建决策树的时候吧，构建决策树样本刚才随机选了，那特征你也要进行一个随机的选择。样本既然能有异常的，特征也可能有异常的。我可以在这个8个特征当中再进行一个随机的选择，我选择其中6个可不可以啊？比如说第一次啊，这个就没有放回那说啊，这个就没有放回那说了。第一次取的一个 F1、F2、F5，然后 F8啊等等等，取其中6个，是不是也是可以的？我可以按照我的一个比例设置一个取特征的个数，取6个、取8个、取几个都是可以的。但是咱们要进行一个随机的选择，在原始的8个特征当中，选6个也行，选5个也行，选3个也行啊。但是别选的太少，选太少之后啊，可能就会漏掉一些信息的。咱们对特征还是可以进行这样一个随机的选择吧。也就是说呢，在决策树当中，其实啊，咱们这2重随机性就体现出来了。第一重随机性是要进行一个样本的选择，第2重随机性呢，咱们要进行这样一个特征的选择吧。样本的选择的时候啊，咱们要进行一个有放回的采样，然后选择完之后，咱们是不是就要建立这样决策树了？随机森林强大在什么？强大就强大在这点，它啊是一共会建立很多个分类器。比如说原始的训练集当中，我会进行建立第1棵树、第2棵树，一直到第 n 棵树。那么最终结果呢，我就可以由这样 n 棵树所共同来决定。那么这个就是随机森林的一个特点。其实啊，随机森林比较好理解，一旦大家理解了一个单一的决策树是怎么样构造出来的，其实呢，这个随机森林啊，它就相当于是在每一棵树上又进行了一个2重随机性，一个是这个数据的，一个是特征的啊，它就做了这样2个非常简单的操作。